嗨，大家好，我是 Das。今天是2022年的1月25号晚上的21点24分了。嗯，然后这是本人第66个视频了，已经。然后在这一篇视频里呢，我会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玩转树莓派这个系列啊。然后我们会搭建，最终实现一个超低功耗的一个家庭媒体文件中心的一个服务器。然后，本篇章呢是给大家在这个上面在这个系统上安装 Proxy Trans 4.16这个最新的这个版本。安装 Proxy Trans 呢，其实在前面几期有一些视频中已经给大家介绍过了，我看一下啊。对，在这个在第54篇，我是不是把这个写重复了？54这一篇是好像是编号写重复了，这应该是55啊。然后第55篇视频中我已经给大家介绍过这个工具了。然后今天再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吧。好，这是我的那台树莓派啊。然后是一个比较旧的版本，就是从大概是第56篇的时候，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给树莓派这个写一个镜像。第58篇的时候，给大家介绍一下如何让它从我的那个 USB 接上去的那个120G 的固态硬盘启动系统文件系统。然后在62篇的时候，我们讲述了一个它频繁重启就是因为供电不足而引起的频繁重启。第64篇的时候，我们在那个树莓派上已经打好了这个 transmission 这个工具。现在其实 transmission 还是跑着的，在本地的这个4个9这个端口，大家可以看到这已经在跑了。然后，这边有一个没介绍的，然后就是Samba服务。这个我们可能回头再给大家介绍吧，这个我已经装好了，但是没有录视频。然后今天的话，给大家再把这个 Proxy Trans 4.16这个最新的版本，这个是在那个 Raspberry Pi 这个系统上来进行给大家演示安装一下。我们先把这个原来的我弄的东西删掉然后我们先创建一个临时的目录就是 SRC 这个目录。然后的话，我们去找到我们这个前面这个55篇视频的时候的一些东西我们去把它找一下就行了。其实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整个配置非常简单我们把这个 get clone 回来就行了。没有装这个工具没有关系没有装这个工具的时候千万不要担心我们不需要装这个工具，我们直接 wget 它的安装包就行了。我们就不装 git 工具了待会儿可能略微有点慢大家稍等一下好，现在大家可以看到这是1月23号，它正好发布了一个新版本，然后正好用新版本来给大家再演示一下安装过程复制一下这个工具呢是用来给大家跑一些就是下载的时候走代理更新的把这个地址贴过来，然后我们拉到最前方get 回来，把这个文件 get 回来大家稍等一下下怎么这么慢呢？好了，这个文件获取到了，我们解压一下，-zxvf-v4点这个就好了，然后接着回车一下。好，我们看到这边已经解压出来，解压出来直接进去进去之后然后在这个编译之前呢，大家最好确认一下，就是首先一点就是你先执行一下 update 这个操作，这个我这边前面已经执行过了，就不浪费时间了。然后的话，你们还要再确认一下，就是 GCC 和 Mac 这两个工具一定已经装上了。我们再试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已经是最新的版本了，这是没问题的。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是 newest version 然后我们就直接执行 config 直接执行 config。安装过程的话，在那个我的那个博客182这个地址里面有https://mz.com/p -182。然后它这边有提示就是 Mac 和 Mac install，你直接装一下就行了，贴过去回车一般情况不会报错的这个是一个比较简单的工具。
直接等它静静等它跑完，然后直接执行一下 make install config 啊，因为前面我已经装过了，我那个配置文件我就不重复安装了。然后你成功的标志是什么呢？成功的标志是你 proxy proxy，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提示的话，这边会有一个这是什么 trans，然后有个 for 啊，这边有个4啊，这是它的命令啊。然后比如说假设那我们最常用的有2个参数啊，我们还是一个叫 proxy chains 啊，它是有2个参数的，一个是-f，这是配置文件的路径就是我们有的时候是用的默认的配置文件，有的时候用的自己指定的。如果你想自己指定配置文件的话，就加个这个参数啊。还有一个参数是什么呢？-q 啊 ，quiet 安静模式啊，我给大家演示一下 proxy chain 啊，我前面已经配好了，就是 tail 干30吧 ，etc proxy chain。大家可以看到，我这边其实已经配置到我那个 vTray 上面去了啊，本地环境下有个 vTray 代理，然后开了个 SOX5 出来，然后我这边就直接跳到那个 SOX5。好，我们直接试一下 proxy chain， 然后 apt get update， 这个速度就会很快啊。但是呢，这个大家可以看到，它会这边有这个你走的这个链的一个提醒啊，走了这一条链啊，到哪里去的？大家可以看到是有链的嘛。然后你如果加一个-q 参数，它就不显示这个东西了。-q 安静模式，大家可以看到啊，它这边就只显示这个包管理更新的这个信息了，就没有这样子这种链的这种信息的提示了，对不对？然后-f 参数我们就不指定了啊，这个大家如果你自己把这个配置文件复制一份，然后复制到一个其他目录下，然后改了一些别的参数的时候，然后你就可以用-f 参数指定一下。好，这边那就完成了。这个工具大家一定要熟练使用啊！这个是 Linux 环境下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工具啊，它能给你实现在网络层面的好多使用的一些帮助啊。好，那这篇视频呢，那就简单的就到这边啊，就是大家也基本上让大家明白一下，这个配置这个东西都是很简单的。好，那今天视频呢就到这里啊，感谢大家观看，欢迎大家给我点点订阅，点点 like，拜拜。